他就在醉林苑。 就是太岁，不可能。他一向心智坚韧，怎么会被太岁控制？不可能。池弟所言，竟是真的。上古众神与神女巫晴合力封印太岁时。 已将上古蛮荒时代的碎气一同镇压于西山下，他若解除封印，将其全部使出，三界苍生将被灾厄淹没，重回蛮荒。众仙家合力镇压。 青苍的金身力量即将恢复，小莲花刚刚化形，根本没有完全得以神女之力，完全没有胜算，太危险了！神女，神女你快回来！回来事已至此，我们只能拼尽全力，压住封印，为他争取时间。呃 将士，奉绝尊东方青苍之命，前来相助水云天，诛杀凶神太岁。清奉殿下，我等真要为水云天对抗尊上吗？这绝不至于，这也不是为了谁。 是为了三界。之前那种错误，绝不会再犯。 行。 南叔的至上神力，这是业火。熊尊恢复了清醒，也恢复了业火？不，这不是业火，这是琉璃火。琉璃火，上古就失传的慈悲之火，需得七情八苦淬炼，仍不失本心。心怀大爱与慈悲之人，才能驾驭。 没想到月族能掌握琉璃火。东方青苍，小兰花，杀了我！现在我与太岁的元神融为一体。 你杀了我，就可以杀了太岁。快，我撑不了多久了。不可能，我做不到。对，你做不到，你做不到的，希云。我知道你爱他，更胜于你的。 最后继续祸害三界，这样你做的一切都白费了。拯救苍生是我的命运，不是你的。<laughs> 但拯救你是我的使命。 我求你了。 江雨。 我做到了。 我兄尊还能回来吗？他替我承受一切，吞下所有苦果，生死难以逆转。 俊峰，你相信奇迹吗？我不知道。世间万物瞬息万变，唯有爱不是。